上回书说到，草帽一伙来到加亚岛的东边，找到了最有可能知晓空岛的人库里凯。库里凯向草帽团讲述了自己的祖先罗兰度的故事，并展示了罗兰度的航海日志。草帽团更加确信空岛的存在。库里凯与自己的2个新人手下商量，决定把自己所知晓的一切都告诉草帽一伙，帮助他们去往空岛。库里凯告诉草帽一伙，在这片海域有时会发生奇怪的现象，明明是白天，突然会变成黑夜。这个现象，草帽团在前几集也遇到过，而且还看到了比巨人族还要大几十倍的巨型黑影。这种怪物，库里凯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外面的传说很多。不过，关于突如其来的黑夜，库里凯倒是有几分见解。简单来说，这种现象是因为积得相当厚的云层黑影造成的。与普通的积雨乌云不同，这种云层叫做基地云，它形成于高空，无论堆积的多厚都不会产生气流，不会变成雨水降下来。所以一旦上空有基地云笼罩，云层厚的连日光都无法穿透，再明亮的白昼也会变成黑夜。还有一种说法，有人说基地云是几千年甚至几万年来不曾有过改变，不断飘荡在高空的一种云化石。根据这些，大胆的进行猜测，如果空岛真的存在，唯一的可能就是在基地云上面。这些事情完全颠覆了纳美的气候知识，世界上怎么可能会有不会降雨的积云呢？库里凯一摊手，信不信随你们。路飞完美的总结道：“总之就是牛批，不可思议！想要去空岛，把船开云上就完了。兄弟们，达曼舵，给我往云上干！”纳美赏了他们一人一拳头。废话，我不知道往云上开，问题是怎么开。库里凯严肃下来，接下来我们要说的才是重点，你们必须抱着必死的决心。海上有一种由下而上的海洋激流，只要顺着这条海流走，就等同于搭上了通往天空的顺风车。通常情况下，船只会被推到半空中，然后重重地掉进大海。不过，如果掌握好的时机，就完全没有问题。当然，其中会伴随着一些风险，不是很大的风险。由下往上的海流，说穿了就是一场灾难。原本应该是一种避之不及的自然杀手，在这一片海域中，有个比海底还大的大空洞，附近低温的海水会不断流入那个空洞，海底下的地热使它产生巨大的蒸汽压力，因而引起了海底爆发。那是足以将海水爆开来，形成冲天海流的大爆发，时间大约有1分钟左右。那道海流会持续升空，爆发的地点每次都有所不同，频率是1个月5次。吓人的是，就算有幸搭上这1个月5次的海流，也未必能到达空岛。6个字：不成功变成人，失败就是粉身碎骨。乌索普吓得直哆嗦，劝大家放弃空岛之旅。他凑到没心没肺的路飞身边提醒道：“你没听懂吗？如果你不是作者他亲儿子，主角光环加各种 buff 加幸运果实能力，你是根本到不了空岛的。”路飞笑呵呵地说：“巧了，我就是作者的亲儿子。”乌索普哭了，你看看我们的梅利号那苟延残喘的样子，现在都已经支离破碎了，再遇到什么灾难的话，一下子就变成渣渣了。库里凯表示赞同乌索普的说法，以梅利号目前的状况，恐怕海水刚爆开，还没等把船推向空中，船就已经解体了。乌索普赶紧就坡下驴，求路飞放弃。库里凯话锋一转，我的小弟幸运人会跟你们一起出海护航，船的事前加工工作也交给他们就可以了。乌索普的心彻底凉了，谁让你们多管闲事的？纳米提醒路飞，你搞清楚现状啊！我们停留在加亚岛的时间最多只剩1天，1天之后急救指针就出满了，这座岛的磁力就会指向下一个岛。乌索普就看到了希望。对呀，根本来不及嘛！这个大叔也不是什么预言家，海流爆发的时间不定，大叔不可能知道下一次冲天海流和基底云重叠的时间的，也许是几天，也许是几个月，也许是几年后。库里凯打断乌索普说道：“很可能就是明天中午，要去的话就快点准备吧，如果不想去的话就不要去了。”乌索普突然意识到了什么，指着库里凯大骂：“你骗人的吧？我们今天才刚认识，你有点热情过头了吧？我们很想去空岛，不过未免太巧了，正好就是明天。而且你还叫人帮我们加固船，还要和我们一起出海护航，天底下哪有那么多好事儿？说你有什么企图？”那个大骗子罗兰度的子孙说的话，鬼都不信。库里凯吸了一口烟，平静地说道：“虽然我不敢100%肯定，但明天发生重叠概率真的很高。”大叔走过乌索普的身边，停顿一下，突然说道：“我能在有生之年遇到你们这一群追梦的傻瓜，真的很欣慰。”库里凯大叔的一番话让乌索普羞愧难当，冲过去不住道歉。就这样，草帽团前往空岛的行程已经确定，大家决定在库里凯的房子里住一宿，第2天动身前往空岛。晚上，草帽团在库里凯的房子里开启了宴会。库里凯喝得微醺，突然说道：“罗兰度临终前含泪写下过一句话，在骷髅的右眼里看到了黄金。”罗兰度就是在说完这句话的那一天被处刑的。这句话直到库里凯来到加亚岛都没能明白其中的含义。骷髅的右眼是什么？罗兰度在影射谁？指的是某人，还是某个古代城市，还是隐喻自己即将面临的死亡？
航海日志后面的空白页再也没有说过只言片语，所以库里凯只能日复一日地潜入海底去寻找。他认为梦想的答案就在海底。库里凯拿起罗兰度的航海日志念道：“这是抵达加亚岛的那一天，1122年5月21日日志。到达内陆岛之后，我们听到从森林中传来奇妙的鸟叫声，以及很大很大的大钟声音。那是一个纯金的巨大黄金钟，它的钟声传遍大地，响彻云霄，仿佛是昔日的古都在夸耀它曾有的繁华。眼见辽阔的大海，长期孕育的文明，终敌不过世事无常，沧海桑田。不仅让活了几十年，早已看到一切的我们心里沉重的无法言语。我们就这样呆站着，直到那阵钟声响完。库里凯拿出一个黄金的奇怪鸟，这个鸟就是航海日志中提到的奇怪鸟叫声，它叫做指南鸟。虽然古代文明没了，不过这种鸟还存活在这个岛上，它的声音跟日志里描述的一样，非常奇怪。说到这儿，库里凯和两个猩猩人对望一眼，突然叫了出来。他们刚刚想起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库里凯随从逃跑团现在立即赶去南面的森林，抓一只指南鸟回来。这件事儿万分紧急和关键。你们听着，你们明天要前往的自下而上的海流，它的位置就在这边海角的正南方。你们知道怎么走吗？路飞天真的回答：“当然是开船直接往南方走啊！”库里凯喊道：“这里是伟大航路，出海了就不知道东南西北了。”娜美沉思片刻，突然悟出了库里凯大叔的话。这次的他们的目标不是岛，而是海流。记录指针根本没用，所以他们在海上的常识就派不上用场了。库里凯告诉大家，指南鸟要想笔直的朝南方前进，就要利用这种鸟的习性。大自然之中，某种动物的体内有着正确的磁石，可以明确的知道自己所在的位置。指南鸟是其中之最。不管是飞行在多么辽阔的土地或者海面上，它的身体都会指出正确的方向。总而言之，没有这种鸟，什么事儿都做不了。别说是空岛，就连找到由下而上的海流的机会都没有。此言一出，藏獒团全体尖叫，忙不迭地奔出房间。一出门傻眼了，这么黑的天，难道就这么赤手空拳的抓鸟吗？猩猩人丢出几个网兜，库里凯告诉路飞，他们3个会趁着这段时间帮忙加固海贼船的。仔细想想，他们的时间非常紧张，根本没时间开宴会。听好了，天亮之前一定要抓住一只指南鸟，否则就来不及出发了。藏獒团立即赶去森林，乌索普气得大骂：“这么重要的事情你怎么才说呀？”现在唯一的线索就是奇怪的叫声和刚刚大家从黄金雕像上看到的指南鸟的造型。索罗无奈地说：“世界上真的有长得那么不堪的鸟吗？而且奇怪的叫声这个概念太模糊太笼统了，鬼知道奇怪的叫声是什么声音。丛林里每种声音听上去都很奇怪。”这时突然传来一阵好像一群中年油腻猥琐大叔在唱和声的奇怪声音，大家异口同声地说道：“这声音也太奇怪了吧！”不用想了，这个声音的源头一定又是指南鸟。网兜一共有3只，路飞、索隆、山治兵分3路。路飞带着乔巴走向黑暗中，快乐地说道：“把奇怪鸟打得远远的。”乌索普提醒道：“是抓得牢牢的，别真的给打飞了。”山治和娜美、乌索普一路走着走着，山治小队误入了蜘蛛窝，成群的蜘蛛从树梢上掉了下来，看的人直起鸡皮疙瘩。除了恶心的蜘蛛，还有蜈蚣群和大蛾子群。3人一路惨叫，慌不择路的乱跑。索隆带着罗宾单独行动，索隆刚砍了一条和人的手臂差不多大小的蜈蚣，如果不是罗宾在，索隆恐怕又走丢了。而最先看到指南鸟的是路飞和乔巴小队，可惜的是，这2人专注抓昆虫玩耍，无暇顾及其他。指南鸟在树上发出嘲讽一样的声音。路飞问道：“这家伙说什么？”乔巴说：“扰乱这片森林宁静的人就该通通杀光。”而另一边，干啥不行，装逼第一名的贝拉米带着手下上门来找茬。这家伙就是不做出点事故就不能好好吃饭的那种人。这次上门找茬，彻底给自己的路走死了。大家好，我是疯狗贝拉米，我今天就是来干架的。